已经2021年了。哎，新的一天又开始了。对，小家庭同志最近时间老是感冒，老是咳嗽、流鼻子，咱去澡堂里给自家洗洗澡，洗上洗那个，把那些污垢全部给洗掉啊，迎接这新的一年。只要1个多月，俺都1岁了。看脑袋，看你的脸黑的，熬夜熬的。我要去洗澡，把身上的脏东西全部洗掉，又是一年了，把我身上的坏毛病也全部洗走。中。快过年了，洗洗。好。戴帽。好。烦的。洗。那你慢点都不中，咋啥的？整。就这都是对的。我准备东西。我准备东西。你快不慢点中不？看看你那脖子那灰脑袋。是呀。你。看看脖子没有灰啊！咦，牛！谁呀？白给他挤人呢？我一个星期洗一回，我咋会脖子没有灰的？你这鬼眼死！我夏天这一天洗一回，冬天1个星期洗一回，连下洗袜都不能天上洗，给我冻死吧！冻死了咋办？给去整把碗洗去。家庭的专用盆，好好给他洗，快过年了。反正弄耳朵里了，洗了。哎，你放心吧，就是弄我耳朵里，不会弄他耳朵里。你说看看你到这能长大，生爸爸。啊，永远长不大。对。长恁大弄啥了？现在操不完的心，长得。是的，不能结婚，结婚就事多。再见。拜拜。收着。呀！收着，快点。学会了。你的手里，俺又长1岁，你的手里1岁了，这还有电呢，经典。还去洗去了。都是有电呢。再见。来，冷，赶紧让泡泡走。俺脱了衣裳。坐着。哎呀！我们又要洗白白了，小嘉兴。看我们由哭到笑，经过1秒钟，呀，好嘞，脱光了。爸爸给你唱首歌啊！你也说聊斋，我也说聊斋。赶紧给俺洗吧。哎，尿不湿没吐嘞。走了啊，整，这2天做感冒，发烧。干着溜头，搁这洗澡里头整。哎，咱们洗个桑拿，来，这躺这里边，洗个桑拿，整个桑拿。我怕他喝着水倒。